千古，御剑飞升，踏风而行，任影封侯，决胜瞬息之间，成霜而来，踏雪而去。一剑破万法，无一人，独断千古。成霜而来，踏雪而去，风雨可懂人心。任影封侯，决胜在瞬息之间。清风徐来，剑光如虹。破！虽未爱隐于九幽，无心却大放光明。魔教进犯，欲解救兽神，必须阻止他们。这把武器送你，助你一臂之力。兽神破风，本座传功于你，诛杀兽神。天书有灵，为天命者。啊！天书认主，苍生大幸，你乃天命之子啊！兔仙知恩图报，定是在前方等着你。谢谢上仙出手相救，小丑要跟随上仙。玲珑花仙危在旦夕，恳请上仙出手相救。降服妖魔，战无不胜。前方黑水玄神老巢，请上仙多加小心。忤逆圣神者，都得死。阴阳宝剑有极大威力，也不能落入魔教手中。想夺回小鬼怪和法宝，先过我这一关。小鬼怪已臣服我教，你休想阻拦。贫僧传你大犯法欲，祝你佛道双修。打赢我就带你去看宝贝，嘿嘿。
小鬼怪，上仙果真非等闲之辈。宝剑呈上，请上仙救出三位灵狐。恭喜上仙。想救三尾灵狐可没那么容易。前方便是封印狐妖之地，快去救他吧。你中计了，解开封印便是你葬身虎口之时。迢迢，灵狐相伴。上仙鸿运当头，快来寻宝试试手气吧！欢迎来到凌霄城，完成首次付费，免费领奖三天，战力暴涨，等级狂升。直棍孤立，仙魔外，为情徘徊，正邪间。生是诸神，魔是傅乾坤。相逢便是缘，加入仙盟，与盟友一同抗击魔教。天渊诸灵恩赐引。空桑魔气四溢，快点师兄汇报线索。
魔教残害此地已久，查探时可要小心。本仙引鸾鸟出现，上仙可伺机制服。